乖儿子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猜小姑父差不多也该想我了。他看起来20出头，但是叫他儿子，小姑父又是谁？关系太乱了呀！去火葬场。这家伙怎么突然就生气了？这眼神好恐怖，是想杀人吧？绝对是。果然是混血，连身上的汗毛都很浅。把衣服穿上。干嘛？很痛啊！消毒，记得回去打狂犬疫苗。差不多得了，老粗摊子，我救了你一次，这次算你还的，利息就不收了，我们两清。你还欠我一条命。哦，如果不是还有合作，我已经把你杀了。你再敢碰他一下，我就让你这辈子都站不起来。你知道这种话我从来不说着玩。哎，这小子在说什么？原来是因为他咬我的事在生气吗？还以为他这种人什么都不在乎呢。干嘛突然表现得很在意我的样子？之前不是还假装不认识吗？他脑袋里到底在想什么？但又觉得这种气氛好熟悉。咦，小可爱，你男票好凶啊！要不要考虑换一个？我手底下兄弟很多，随便你挑。啊？男朋友？别犯贱！听好了，我现在要找一个人，他会定期购买大量止痛剂，毒品也算在内，年龄在25岁上下。黑市的事你比我熟，找你的手下查查。毒品？这么炸裂的内容真的不背着我聊吗？我这个正直小少年还在呢。不行，我不能听下去了，再听下去我成共犯了。哎，我可从来不碰毒品。那家伙是连环杀人犯，让你的手下小心点。找到了不要急着动手，先给我消息。连环杀人犯，他找一个凶手做什么？哎，就不给人家一点拒绝的机会吗？搞清楚自己的位置。现在你是求我帮你得到5年会，你最好有点求人的态度。你这小子就不能偶尔打打感情牌吗？好歹我也不是你一般的亲属了，不要把所有事情都搞得像交易一样，小心以后留不住人心呢。老婆可是要宠的。话说，你真的把老头子的全场毁了？败家子啊！那儿每季度有几百万进账，就这么让你毁了，老头子不得气疯了？说不定这笔账要记到我身上，老头子非下通缉令砍死我不可。哦，到时候我自身难保，只能去小姑父家里吃软饭了。情况不太妙，要不然我们还是先溜吧。我们知道你被会长抓走，差一点就要杀过去了啊！行了行了，哭什么？我又不是死了。大哥，只要您说话，就算脱离5联会，我们也愿意跟着您。我姓徐，5联会也姓徐，你让我去哪儿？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快帮我找个人。什么味道？好像着火了。沈桑，别追了，危险！组长，我抓到他了，幸亏我反应快，差点让他跑了。白痴，你想死吗？因为这么多血还笑？很早我就发现有一批精神变态跟在林默身边，他们的手指上会纹上相同的图案。就是在这些人的掩护下，林默才能一直逃脱法律的制裁。林默把这些杀手带到这里做什么？太阳郡又被他带到什么地方去了？组长，你的脸好像越来越红了。我明白的，你是为了不被那些女生纠缠，才亲了我一下。我不会多想的，虽然这个是我的初吻，但是从各种意义上来说，你也用不着这么害羞。白痴，我那是酒精过敏，一定是刚才服务员递过来的饮料里面有酒精。啊，原来是我自作多情了。不然呢？我会因为亲个傻子害羞吗？真的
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盯着我干什么？则长，你身上好像……那是私人定制的香水，不要想了，反正你也买不起。喂，你干什么？你是晕了吗你？醒醒！大哥，您说的这个人范围太广了，这种小崽子一抓一大把，就没有更明显的特点了吗？这人手指上有个纹身。这个纹身我见过。这些是你们这个月的救助金。谢谢您。林默说这个人只有25岁上下，肯定不是我小时候见到的那个人。总觉得他们之间有什么联系。相同的纹身，也许代表了某种特殊身份。如果林默要找的人是个连环杀人犯，那么我小时候遇到的那个人呢？会不会也是罪犯？他和我母亲的死有没有关系？看来也只有找到他们，才能知道真相。冷静点。首先要想办法留在林默身边，不能被他看穿我的目的。他为什么什么都不问，就这么自然地把我带回家里？我是不是该离开这里？但再找机会接近他，不知道是什么时候。我进去吗？接下来该怎么解释？什么借口才能让他放下戒心，让我留下？你做什么？你不会不清楚吧？深更半夜跟一个男人回家要做些什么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是什么意思？你有这种喜好？对别人没有，只对你。什么叫只对我？一开始不是还装作不认识吗？这样说话就好像你是特别的，知道吗？我对别人都硬不起来。你最好别这样跟我说话，我跟来不是为了这个。腰怎么长的？这么敏感？你再这样，我真的要不客气了。怎么办呢？我只想和你做这种事。够了，你别太过分。看来你很不情愿。我最讨厌强迫别人。出去。就这么离开吗？当然不行。那个纹身究竟代表着什么？哪怕有1/1000的可能跟我母亲被杀的案件有关，我都不能轻易放弃。即便知道这可能也是林默的陷阱，也要不顾一切的审视。林默为什么要寻找那个有纹身的人？他到底知道些什么？照片上的人又是谁？我有种奇怪的直觉，林默身上似乎藏着很多人的秘密。他就像个巨大的谜团，越是靠近他，就会变得越危险。你到这来，不就是想知道我为什么要找你？还想知道那个人到底是谁，对吗？这家伙分明在耍着我玩。够了。从一开始，情况就全在他的掌控之内。不管是去救人，还是看到那张照片，甚至我和他的相遇，都可能是他计划好的一部分。这个人浑身上下散发着危险的气味。几个小时之前，他还是差点在大庭广众之下杀了那个女学生的心理变态。此刻，我却要怀揣着对他的猜疑与恐惧，被迫一步步走到他面前。这种被操控的感觉，让人如此惶恐不安。吻我？我做不到。没关系，全凭自愿，你随时可以走。明知道我根本没法走掉，还始终游刃有余的把人玩弄于股掌。是不是我亲了你，你就告诉我，就像主人在逗弄自己的宠物？不一定，要看你的诚意，但不试一试，你会后悔。混蛋，简直太混蛋了！真该给他一拳。
你耍我？我喜欢你。不知道你在胡说什么。我最喜欢你了，别随便把我忘了呀，英俊哥。英俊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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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底在哪里听过这句话？为什么这么熟悉，但我却一点都想不起来？我跟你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们是恋人。